那个，我又来给大家换口味儿了。刚才你不美，我哪里不美呀？我虽然长得不美，可是我名字美啊。欢迎老司机，没我美。那你叫大美丽吧，我不叫大美丽了，好不好？这大美丽叫的我自己都尴尬了，不美吗？那就丑点吧，下次我叫大丑八怪。要不要我来给你开播？这种衣服叫啥？这种衣服我也不知道，反正我这个舞蹈衣服是一个抹胸，但是咱们规定不让穿抹胸，我就随便就套了一个短袖，改小美丽好了。我的43D，啊，那你是够大的呀，哥。好了，我不给大家拼了。对呀，还有一句话没说呢，欢迎来到992，星星燃爆星星就在这里，然后那个哥们。给美丽点点关注啊！哎，我不巴巴了，不，我是说衣服的类型。我穿的衣服是一个跳傣族舞的服装，然后我不说了，咱们就先来一个傣族舞吧。哥呀，我可能得让你失望了，这个舞蹈可能你卫生纸用不上了，咋办呢？卫生纸你要用不上了，两段舞蹈，两种风格。喜欢买那点点关注啊。
哎妈呀！哎妈呀！裤子在哪？裤子没穿裤子，这就是裙子。让我喘口气好不好？哥们，是不是该点关注了？裤子在裙子里，哥们该点关注了。喜欢美丽不点点关注吗？美丽还会很多种，和大家看到的我都不一样呢。俺家没条件，没有风扇，所以出汗只能搁这干待着。裤子里面是三角裤，这都被你看到，哥你这戴显微镜来看不到的吧？是不是？哎呀妈呀，很累很累很累，我不能喊累。作为一个舞者，怎么能喊累呢？现在觉得美丽美了吗？现在觉得我大美丽美不美？感觉美的扣一，感觉不美的也扣一，钉子的，没条件啊，买不起啊，没条件买不起那个，没条件买不起钉子的。不，哥，哪天你给我邮一个，我也穿穿，感受一下钉子裤啥感觉？不给我点关注吗？都不喜欢美丽吗？都不想看美丽吗？那个，唱气儿吗？唱歌吧。哎妈，头发上都出汗了。我唱一个歌吧，喘口气儿好不好？行，你情绪给你情绪的，那也行。给啥要啥，不挑，要啥自行车呀？给就行了。唱个歌吧，虽然我现在有点上气不接下气儿，但是唱一个安静一点的歌。我唱一个安静一点的歌，大家不能睡着，听到没？不许睡着啊！开始辣耳朵了，受不了的可以点闭麦啊！我觉得 YY 现在有一个特别好的，就是能闭麦，是不是？多好呀！人生中最美的珍藏，就是那些往日时光。虽然穷得只剩下快乐，身上穿着旧衣裳。海拉尔多雪的冬天，传来三套车的歌唱。伊犁河畔温柔的夏夜，手抚琴声在飘荡。如今我们变了模样，为了生活天天奔忙。但是只要想起往日时，你的眼睛就会发亮，好诗啊！是觉得我在念诗吗？念歌词儿是不是？哎呀，不是一个专业的歌手，帮我听闭麦啊！好热。唱到心坎里。人生中最美的珍藏，还是那些往日时光。朋友们举起了啤酒，桌上只有半根香。我们曾是最好的伙伴，
像换了悲伤。我们总唱啊朋友再见，还有莫斯科郊外的晚上，这跟小学生背课文似的。请我们变了模样，为了生活天天变忙，但是只要想起往日时光，你的眼睛就会发亮。说请我们变了模样，生命依然充满渴望，假如能够回到往日时，哪怕只要一个晚上，假如能够回到往日时光，哪怕只有一个晚上。你要这么说，我也说我最怀念的是我大学时光，小学有啥意思啊？我现在天天想我大学的时候那些日子，太好了。这一毕业毕的我都无聊无聊，无奈无奈，很疲惫很疲惫的。那个下面我得换个裤子了，我觉得我要是穿这个裙子再给大家跳的话，大家估计不是闭麦的事了，估计得直接关了。现在字数真麻烦，哪天你私聊我一下，我给你上麻将。然后下面什么歌我也不知道，然后你们先听着，给我半分钟时间换条裤子。喜欢美丽点点关注呗，么么哒。手机电脑用户就点一下那个直播通知，然后手机用户的话就点一点美丽旁边那个黄色的小心心。穿上裤子吧，我去你换裤子好速度。那还不快吗？一拖一扒就一拉就上来了。再说我让大家等久了，我怕大家想美丽的怎么办，然后一眼看不着就想的睡不着了，这不卫生纸也白买了，多尴尬呀。很职业肯定的呀，这玩意儿脱穿不得快点吗？啊，废话不多说了，还剩一半时间，完了我再跳个舞啊。行，那就再跳一个舞，我就随便就开始扭它了。哥们，你觉得辣眼睛的可以闭上眼睛，但是千万不要关上啊！好尴尬的一件事儿。就是裤子穿里面了，裤子没穿里面，我重新套上去。할만한사람끼리이정도거짓말에서가주는게아닌가요되왜가깜멍청이모든애파할만한사람끼리이정도거짓말에서가주는게아닌가요모든애봐요우리생각할겨를조차주지마요설탕이필요해난몸에나쁜게좀필요해뜨뜸이지근한건그만해막솔직하겠다고그게뭐라고 I need some sugar I need something fake 진심이란게뭐야둘다알잖아이미곧끝날텐데
掌。过个夜，休息，过个夜，休息，过个夜，休息。